福耀科大风波升级，王树国发声揭开三大谜团，原来我们都被骗了。近日，关于福耀科技大学要求各院系逐步自负盈亏的话题在舆论场中持续发酵。面对公众对于学校是否面临资金压力、院系是否要被迫市场化创收以及本科生学费是否会上涨等一系列疑问，福耀科技大学校长王树国接受了媒体的独家专访，对这一备受关注的办学机制进行了全面且深度的回应。王树国明确指出，所谓自负盈亏，绝非要求院系以盈利为最终目标，更不是逼迫院系进行商业化创收。这一机制的本质是一套倒逼科研落地的实战考核标准。他坦言，如果连自己都养活不了，说明没有真本事。如果研究的是真问题，成果理应能够落地转化。曹德旺理事长提出这一要求，核心目的是倒逼师生深耕产业真问题，通过科研成果的转化来提升院系的自我造血能力，从而强化办学的内生动力。作为一所由曹德旺发起、和人慈善基金会举办、福州市政府公助的新型研究型大学，福耀科大的定位从一开始就与众不同。王树国表示，创办这所大学不是为了在现有的高校版图中增加一所普通的学校，而是要进行一场深刻的教育探索。基于以理工科为核心、产业应用为导向的定位，学校致力于推动科学研究与真实产业需求的深度融合。在谈及人才培养模式时，王树国抛出了一个引人深思的问题：为什么近年来中国人工智能领域的人才喷薄而出，但绝大多数并非出自传统大学校园，而是诞生于产业一线？他认为，并非高校学者不够聪明，而是大学缺乏适配产业落地的真实场景。为了打破这一壁垒，福耀科大正在推动企业与大学的人才双向融合。学校不仅为学生配备了从高科技企业一线历练出来的技术总师作为导师，还要求教师深入产业一线，在真实的课题中补齐实践短板。老师若未经实战训练，如何教出具备实战能力的学生？今年暑假，本科生就将走进高科技企业，在企业导师的带领下触摸最前沿的技术。事实上，这种需求倒推研发的模式已经初见成效。王树国透露，学校联合企业自主研制的超高精度贴装生产线，仅用10个月便完成研发并落地。该产线能在 0.2 乘 0.2 毫米的面积上镶嵌4个独立管控的芯片，对标芯片后封装领域。这项新型显示技术不仅大幅节能，还可作为车路云联网信息终端，有望带动一整条产业链的发展，同时也将为学校带来丰厚的科研转化回报。然而，强调应用转化是否意味着要牺牲基础研究？对此，王树国给出了坚定的否定。他强调，基础研究是应用突破的根基，做真课题恰恰需要更扎实的底层理论支撑。学校高度重视数学、物理、化学等基础学科建设，设有文理学院和马克思主义学院，为这些学科提供制度保障。同时，学校对各专业学院同样给予持续稳定的经费支持与充分的科研空间，鼓励老师们潜心基础研究，坐得住冷板凳，啃得下硬骨头。针对公众最关心的办学资金与学费问题，王树国也给出了定心丸。他重申，曹德旺理事长多次强调教育是事业而非产业，反对资本进入教育。福耀科大自办学之初就确立了非盈利、公益性的性质，绝不将学生视为盈利来源。为此，学校将本科生学费定为每年5460元，住宿费为每年1200元，两人间收费标准与公办本科基本持平。学校郑重承诺，绝不让任何一个孩子因经济原因失去读书的机会。为了支持学生拓宽国际视野，学校甚至设立了专项资助。今年暑假，学校以全额资助13名本科生赴剑桥大学参加学术交流。未来本科生前往米兰理工大学学习时，学校也将实行一人一册的精准资助，确保经济困难学子同样享有走向世界的机会。那么学校的底气究竟从何而来？王树国表示，福耀科大的资金保障充足且来源多元，主要涵盖4大渠道：和人慈善基金会的长期捐赠、福州市政府每年的专项经费、社会捐赠以及科研转化收入。作为一所无任何股东的非盈利性高校，学校的全部收益都将回流至师资队伍建设、实验室升级、人才培养及基础学科投入中，真正形成教研产良性循环。这场关于自负盈亏的探讨，本质上是福耀科大对传统高校科研与产业脱节问题的一次破局尝试。用企业思维办一所不靠学费赚钱的大学，把技术变现当成养学术、养人才的血袋，而非收割机。这不仅是曹德旺和王树国的教育理想，更是中国高等教育改革的一次勇敢探索。